随着国产车的快速发展，主打性价比的国产车越来越受到大家的青睐，而且配置都是非常良心的。不说别的，就单单说全景天窗，在合资车身上那可是豪车车型才会配备的，但是国产车却将全景天窗运用到十几万的平价车型上。那么买有全景天窗的汽车会更好吗？如果你身边有老司机的话，你就会发现他们基本上不会买有全景天窗的。如果你问他为什么，老司机会尴尬的笑一笑，说自己已经上过当了。为什么会这么说呢？看完这些缺点你就知道了。第一个就是全景天窗容易坏，全景天窗下雨的时候非常容易出现问题，一旦有细小泥沙进入，还会有异响、渗水等问题。而且一个全景天窗每次的保养费用也是很高的，并且损坏维修也是一大笔消费。第二个就是夏天太热，全景天窗虽然给车内带来了非常好的光亮，但是同样在夏天的时候它带来的还有炎热。大家设想一下，有了全景天窗等于是将你自己暴露在太阳之下，而且车内的温度也会越来越高，导致车内持续高温不降。我们不得不承认全景天窗有它的好处，比如说光线明亮，有着极好的观赏感，但是它的坏处我们同样不能忽视。所以对于全景天窗的选择一定不能盲目，更多的是按照自己的需求来选择，千万不能为了自己一时的冲动而换来无尽的后悔。大家选车的时候会选择全景天窗吗？